那同样是420不带 S， 就是420H 啊。这个机器带压过一道，同样挖机履带板。这个配置呢这么光景，我觉得在我们的打115、120的孔径来说的机器来说的话，其实这个配置是完全在线的啊。它的这个特地为了一个独特的设计啊，这个扳很紧凑啊，每个扳手都很紧凑，就是它为了跟这个区分开做的一些细节的改变啊。我们的推进、体型、冲击，对，用的是柴油机的显示屏和我们空压转机的液压表，这很方便啊，不用去测压力啊。这个420其实也是很好的，但关键是它性价比高，而且它还有履带调频功能，对吧？有两边有履带调频功能，然后怎么说呢？滑架我觉得也是够用了，虽然说比较短，但是第一根要上2米转杆，但是它的回转器大，你看回转器那么粗壮，是吧？转臂也很粗壮，很耐用的，这转机用个10年8年没问题吧，是吧？那边是银潮的哈，蓝颜色的那边是银潮的，KD5，然后这个就是小 D 了啊，这就不是4开头的了，这是3开头的啊。那420BH，那420BH 应该是今年的新产品，看距离420H 的话，它是 B 型的，那比420看起的话要单薄一点那它同样的这款就看参数了，这款是今年的新产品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操作台这边呢，其实应该看起来呢应该是420的减配版，但是因为它这个不是拿来扳就是一个球把比较简单，然后其实它该有的也都有，可能就是看去机器要小一点，你看那边的420那么大，这个420B 呢就感觉要小得多了，小一号，但是它同样履带调频什么的也都有滑架、滑臂、回转器要小一点，回转器它没那个大，回转器要小一点，看到没有420B 它是打115的孔扭矩可能要小一点，只有2000扭这420B 今年的新产品耶。